日前，杨洋为 Nalo 尼龙拍摄十月刊时尚大片发布，远离喧嚣，感受自然呼吸的同时，探索自我厚度。这次拍摄的大片采用了全新的风格，个性十足的长款外套搭配上干练的寸头，一举一动都尽显高贵帅气。废弃工厂，荆棘丛生的郊野，荒芜和绿意同在。和杨洋一起漫步林间，感受时间停住，感受自然呼吸。他的出现恰如其分地将周遭生动起来，特立独行，向阳而生。杨洋的故事感好强，回头的一瞬间是心动的感觉。他的侧脸总是让人一秒沦陷，高挺的鼻梁，优越的眉骨和下颚线，十足的服装搭配与户外荒野环境相得益彰，生机盎然的树木，亲近大自然又清新舒适。杨洋表示，我觉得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我最想的就是一步一步不求急，我觉得我的生涯还很长，因为演戏是我一辈子的事情，而不是只是现在的事情。热爱演戏的杨洋真的很优秀，期待你的新电视剧。喜欢就订阅呗。